球是一个坏球，前面三支上来吴宗俊有挥之安打，赛前他是打击排行榜的第七名，这一棒把球打死了，在右外野方向，这球打得非常深远，这个球出现了全垒打，吴宗俊连续两场比赛全垒打，看看啊，什么样的位置？差不多就是红中的一个变化球。哇，打到就知道有。我在十局上半，可以说现阶段的最恐怖的第九棒打者吴宗俊，连续两场比赛开轰，右外野方向的超大